今天终于晴天了，导师洗衣服晒晒衣服，我也在洗呢，把被子洗了。下午再洗洗狗，好不好？不容易啊，下了好四天了的雨。小鸡也洗衣服了，都是洗，我连床垫都要晒一下，感觉要发霉了似的。枕头也晒，高兴。今天为啥又没去上课呀？怎么不去上学？哎 ，lucky。他就对，帮我拍一拍，拍打拍打。死了。烧鸡。这个辣椒死了，我这个用这个筐种那个下面那个花，下面的花三角梅，就是我刚开始买的那个，到现在也没长大。我种那个，等它彻底死了吧，再挽救挽救它。嗯，再种。哎，小心，小心去看看西红柿、豆角。这个应该还没彻底死。嗯。再挽救挽救他们。小鸡看看，不高兴，看看那么多西红柿。你看这里有长出来的。嗯。这里。这里长出来的，这个是长出来的。嗯，这小芽。嗯，这个是长出来的。没死更好，以后有辣椒吃，这辣椒好吃。辣，这辣椒可真辣。这些是长出来的，这一点就长出来了。嗯，不要揪，那也是西红柭。别揪，你揪干嘛？揪的时候，掐尖的时候揪。嗯，这个还没彻底消失，这些就是有时候是长出来的，这个就是长出来的。狗狗。嗯 ，lucky。小高兴在这玩水，钓个竿吧，把这个以前这是挨着底儿的，晒干了。这个狗，我把洗澡水给它接好了，跑了。你看我拿盆，它就知道要给它洗澡。哎，往那边跑了，太聪明了也不好啊，这不爱洗澡。你又跑来干啥？回去。还是上次那兄弟叫我去湖边陪他喝咖啡，去溜达一下。回去，洗澡，拉开洗澡，走洗澡，洗澡走回去洗澡。还是看不到雪山啊，雾气昭昭了，山里面都是云彩，骑上小摩托。好久没来了，湖边。应该是这家吧。哎，没意思，打打球。嘿，五
我的莫吉托到了。这个，哎呀，鸡尾酒加上薄荷柠檬。啊，这朋友一定要吃尼泊尔烧烤，带他过来尝尝，找一家。烤糊了，鱼声很大啊，鱼声很大。让他把那放个鱼，样行直接上手了，行了，不干不净吃了没病。Rocky， Namaste， Namaste， No， someone give me one piece， 要烟。这是有小伙伴了，叫都叫不走了。回来正是时候啊，打雷了，打雷了。阳台上还晒着被子呢，不知道马哥有没有帮我把被子给拿进去。还好现在没下雨，打雷了。高兴。Hello。这儿凉快呀。这不嫌脚疼，不穿鞋子。小心啊。辣椒。跑。跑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一二回灯，一二三，好。哎呀，这小祖宗，收拾吧。你好一点，给他玩具洗面奶吗？哪那么多？哎呀，还有勺子，鞋也不要了。这摆摊儿摆一地，玩具是这一堆那一堆，这一堆那一堆的。哎，这就弄一地。